有了哦。 난 어디가도 빛나는 crown. If you wanna play, then level up, up. If you wanna feel the love, then level up. 大家早，我是海瓜子。那今天又来到四星山水门，来这边钓鱼啦。 那真的这几天台北都是下雨，难得今天唯一的一天好天气哦，明天又要开始下雨了，所以呢就来这边景美溪来拉爽爽。那因为在景美溪这一边呢，大部分这些的鱼类它吃的都是一些就是我们这种排出来的废水啊，所以基本上景美溪的鱼不太吃了哦，除非它的活动力活性比较好的时候，它才开始吃了。 所以呢，今天海瓜子呢就来教大家在这边常用的一个必杀的杯壁钓组哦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介绍今天的竿子哦。今天的竿子是这一把，寸针眼，这一把它有2个调性哦，它主要是 L 跟 UL 的哦。那今天所搭配的卷线器。 哦，就是 Shimano 的 FX1000型，哦 ，Shimano 的 FX1000型。那今天呢，会用柱头来操作这个杯壁钓组。那我们为什么会叫杯壁钓组呢？因为基本上来讲的话，这边的鱼种在水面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目前的水面，哦，水面这个大部分你看浮在上面的这个都是乌鱼，哦，然后。 这边还有一些活口哦，还有福寿鱼。那大部分大家来这边都是打呆比较多啦。那因为今天水比较高哦，所以我就没有针对打泰国鲤哦，就针对这种鱼种。所以呢，我们通常会用2种的做钓方式。第一个就是这种金珠。 这种金珠钓法呢，它就是在针对于像乌鱼啊，或者是有时候福寿鱼也会咬，但是福寿鱼会比较咬红色的，红色的这一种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就是很简单的双钩呢，然后就会搭配杯壁神饵。我来找一下我的杯壁神饵，然后你就可以搭配这种。 你去买那个吐司啊，大概1片到2片就可以了，然后把它折起，那就用我们一般的双钩哦。那再不行的话呢，像我的话，我还会去搭配像这个，它就是那个卡罗来纳钓组，因为卡罗来纳钓组它的饵会比较飘一点，会比较像浮游生物哦，所以像无锅鱼或者是活口，他们就会比较有欲望去做攻击这个动作。OK， 那我们今天这3个都会试试看哦。那这目标来钓1个小时哦，我们看可以来钓几尾。那现在的时间是8点，那我们就钓到9点来看看咯。 那一开始我先用杯壁的好了，杯壁的什么呢？杯壁的吐司钓组，杯壁的吐司钓组来做钓咯。好，那今天一开场就是用柱头器。 哦，然后搭配吐司，那这个长度大概是30公分跟40公分的一个间距。哦，那我们就来开搞啦。中了吼，中了吼，耶！活口一只，开壶。
那其实你用吐司啊，真的，一包吐司哦，用这个方式真的可以钓一整天呢，舒舒服服的。如果有个椅子啊什么的，哦，你就可以坐在那边，真的很悠闲的钓鱼。哦，中了！哦，中了！老板，双钩有没有看到双钩？老板，双钩有送饮料吗？双钩有饮料可以送吗？呜呼耶！哦，中了，中！这很黑哦，很黑哦！哎呀，可惜没夺钩。下去了。哎呀，拖下去了，哦！没想到，哈哈，贪吃的你，哈哈，贪吃的家伙被我钓到了哈。OK。那我们现在就来换金珠钓组。金珠钓组的话，在于那个手感就很重要了。哦，为什么今天会用 L 或者是 UL 的钓性？因为那个乌鱼呢，它吃饵是非常轻的，哦，所以有时候你会只感觉到它吸一下而已。哦，所以这个感觉。触感就很重要。好，接下来换我们的金珠钓组。那用金珠钓组之前呢，可以来打个 A 撒一下，因为这饵是没有味道的哦，所以你可以来打点像这个我们家狗狗的饲料，可以打个 A 撒一下。没有看到它们就会非常的活跃。哇！好了，来玩金珠钓组吧，看有没有办法拉到乌鱼上来。那这样你在钓的时候，其实你就稍微也要控一下泳程，哦，因为乌鱼都在上方。所以在泳程的控制上面就比较重要一点。那像这边的钓客，他们都会用那个浮标，哦，你也可以用浮标去增加你的对那个钓饵的判断。好，看来金珠今天都不咬，我们又换回baby的土司钓组。
中了！果然，吐司钓组一出，一定有货。呀，被挣脱了，可惜了。万能儿，耶！活口一只，活口。最后几分钟，我们来试试看。试试看沉底的钓法。有了这个拉力舒服哦。这个拉力可以哦，可以，拉力也可以，拿来这边，怎么呢？哎呀，大活口啊！你好，哇，超大只！哇，这一只有5指宽哦，5指宽。好，我们钓完啦。那今天只有1个小时的偷跑时间哦，大家可以去看到这一把，寸真野的这一把杆子哦。最后在钓那一只大活口的时候，哦，真的是很舒服啊。那这边其实来讲的话，各位就是其实你用吐司，然后搭配钩子啊，然后一个简易的浮标，哦，真的可以钓一整天。你看今天哦，几乎都是咬吐司比较多。好了，那今天我们的影片就很快速的到这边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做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就到这边喽，拜拜。